今夜想和你讲这个人，不是别人，正是秦始皇。我写这首《秦始皇》的时候，心里一直有个念头：这个人不能只用一句暴君，也不能只用一句雄主就把他讲完，因为他太特别了。你若说他厉害，他确实厉害，六国都被他收了，天下被他整了，连后来2000多年很多帝国的骨架都还带着他的影子。可你如果说他重，说他狠，说他留下来的阴影很深，这话也不算错。所以这首歌，我不是想替他翻案，也不是想急着替他定罪，我更想做的是把这个名字背后那个真正的人慢慢拉出来。歌一开始，我先不讲功过，我先把那股气推出来，风尘、小脚、铁马、黑旗。我想先让人听见，这不是一个安坐在深宫的皇帝，这是一个从冰火里走出来，最后真把天下压进一个帝国的人。而这首歌里，我其实也埋了一个平常不太会细想的小地方，像其中一个词我很喜欢，就是冕旒。歌词里我写万里河山入冕旒，这个词平常不常听，可它其实很有意思。冕旒不只是帝王头上那顶冠，它本身就是一套很完整的象征。最上面那块长方形的棉板叫做檐，前圆后方，寓意是天圆地方。前后垂下来的一串串珠玉才叫做旒，它有个很重要的意思，叫做避名。也就是说，做王的人不应该事事都只盯着眼前细碎的小地方，不应该察察为名，他要看大的、看远的、看整体，要留有宽度。而冕冠两旁垂下来靠近耳朵的玉饰叫做冲耳，也叫做天，它的意思是赦明，不是叫你真听不见，而是提醒君主不要什么话都听，尤其不要听那些会乱你心智的谗言，甚至连这顶冠本身都在管束佩戴它的人。因为冕旒一戴上，坐立都要稳，你一歪一晃，珠帘就会乱，冠也可能滑落。所以它不只是装饰，还是一种理智，一种约束。它像是在提醒一个帝王，你既然要戴上这顶冠，你的言、你的耳、你的姿态、你的分寸都得被规范。所以我歌里写万里河山入冕旒，不是单纯在说江山很大，而是在说整个天下都被收入了帝王权力的象征里。这个词一出来，那种帝王的重量就不只是威风，而是连制度、礼法、约束都一起压在头上了。还有一句我也特别留了进去：镇长策而御宇内，吞二周而亡诸侯。这一句出自贾谊的《过秦论》，他的气非常大，大到一念出来，你眼前就不是一城一池，而是整个天下都正在被收束。所以我把它放进歌里，不只是为了引用古文，而是因为它本身就带着始皇帝最核心的气，不是只会打仗，而是要把天下整成一个样子。也正因如此，秦始皇真正让人矛盾的地方，不只是暴不暴，而是他既像一个开创者，又像一个把所有人都一起收进秩序的人。你说这是伟大，讲得通；你说这也可怕，其实也讲得通。可我写到后面，心里最在意的，反而不是他怎么得天下，而是他得了天下之后，为什么还放不下？照理说，走到那一步，应该安心了吧？可秦始皇没有，东巡方士，海上采药求不食。这些东西若放在别人身上，或许只是荒唐，可放在秦始皇身上，我总觉得他更像一种不能明说的恐惧。因为他前半生太强了，强到最后最不能接受的，也许不是失天下，而是忽然发现自己竟也有握不住的东西。天下握得住，六国握得住，制度、疆界、道路好像都握得住，可命呢？寿数呢？所以我在这首歌里没有只把它写成暴君，也没有只把它写成英雄，我更想写的是一个站在历史最高处，最后却仍然安放不下自己的人。所以今夜这首《秦始皇》，我想留给你的不是一句判词，而是一个问题：当一个人真的把天下抓在手里，他抓住的究竟是一个时代，还是一场再也放不下来的命运？而这首歌写的正是这个问题。当年提剑秉烛下此西垂帘，庭院留名在剑中，风在夜昏随车车路难舍。若教后世临高中，莫记山河问九州。海东云起无人答，唯有秋声